哦，不然你吃力啦。还是那个口罩吗？哦，这红外线自动感应的啊。对。那个这个地方哈，就是说战地政委员会就军民一元化哈，就是那个，所以他要负责管教养卫，包括像那个邮局啊，所有的信件全部要经过检查啊，然后学校里面呢、那个卫生啊，甚至于你现在工作队啊，要去跟这边的居民打成一片，然后那个最重要的一个户籍的管理，然后这边所有人都纳入编组。然后那个所有的生产单位啊，全部纳入编组，包括计程车，然后连这边生产它要管啊，比如说这个就是西岩盐，现在已经停止了，海水的浓度大概只有3%，要到27%才能够结晶长盐，所以要是晒蒸发池让它浓缩，到最后在这个晒盐池哈，结晶池，这个另外在这边以前利用军人那个军船啊运补物资到金门，回程的时候。在金门的吃土，就把机场旁边那边一个环保公园，当时就挖得很严重哈，很深。这个就是吃土哈，吃土骆驼。这个金门的吃土呢，比北投吃土还好，啊，仅次于日本的吃土，当时相当好。因为老百姓的生产呐、都要管啊，然后物资管制全部要经过物资处。我们不用当兵，可是我们当兵呢要从16岁，男生要当到50岁。女生要当到36岁，所以金门小姐啊很怕叫做陈景春啊，从景春人的麻烦啊，做兵做为了，啊没有嫁出去，要有小孩才开始不用当兵，不用再出操护理队啊。然后这就是当时去台北参加国庆阅兵，然后他这个呢整个金门自卫总队相当于金门的第6个师啊，以前金门4轻1重，再加上一个自卫队啊，然后各大队是每个乡镇都是一个大队。密空间有恐惧症的，或者心脏疾病、高血压的，我们就尽量不要。那我们坑道大概在地底下3到5公尺的地方。那坑道的话，它的宽度的话大概有120公分，啊，那走到我们将军出口那边的话，大概只剩85公分，会变比较狭窄的部分。那坑道里面的话，还有一些指挥作战室啊，甚至还可以摆放一些枪支的一个军械室，啊，还有这个粮秣库啊，放粮食的。好，那我们为了大家安全起见的话，我们待会每个人都要戴安全帽，安全帽。来，我们往这边走来。我们现在这个车站是后来改建的，以前金门车站才1层楼，现在7层楼了哈。然后从这边，所以它这个呢，把坑道就再连接起来。